有的人喜欢早上健身，有的人喜欢下午健身，还有的人喜欢晚上健身。那在不同的时间段训练对健身效果有什么影响吗？或者说，在一天当中的什么时间训练效果最好呢？嗨，大家好，欢迎来到 Eric 电台，我是 Eric。对于刚才的问题，我们先来看09年的这份研究。该实验对24名健康的成年男性进行了为期20个礼拜的训练，一组早上7点到9点训练，一组晚上5点到7点训练，还有一组作为对照组不进行任何训练。在实验结束之后，通过核磁共振扫描发现，早上组和下午组成员的股四头肌均有较为明显的增长，但是下午组的增长量比早上组要稍微高那么一点。我们再来看14年的这篇研究，对34名16岁左右的青少年进行了为期6个礼拜的力量训练，然后观察他们上肢肘屈力量的变化。结果发现，晚上组成员的 1-2 成绩，也就是最大肘屈力量的增长量，要高于早上组的成员。由此看来，单从增肌和力量训练的角度来讲，似乎把训练安排在下午或者是晚上，效果来得更好。这被认为和人体生物钟存在一定的联系。2017年，诺贝尔生理学或医学奖颁给了在人体昼夜节律的研究上做出了突出贡献的3位科学家。他们揭示了生物钟在分子层面的运行机制，也就是找到了控制人体一天内生理指标出现规律性波动的基因，也叫 clock genes 时间基因组。它们调控了人体每天体温的周期性变化、内分泌的周期性变化等等。而体温的周期性变化被认为和运动表现有着较强的相关性。这张图能很清晰地看到人体体温在一天内的波动，从早上开始慢慢升高，在下午3点到晚上9点这一时段达到峰值，睡眠的时候最低。而对于运动来讲，体温升高，肌肉的粘滞程度会更低，而弹性、收缩性则更好。那么在重量训练以及其他高强度运动时的绝对力量、爆发力等相关属性就会略微好于体温较低时的状态，受伤的几率也会相应的减小。除了体温，皮质醇也会进行周期性的波动，在每天早上达到峰值。作为糖皮质激素的一种，皮质醇这种压力激素是比较不受健身人群待见的，因为它对增肌减脂有一定的负面效果，会促进脂肪的累积和肌肉的分解。那么选择在一天中皮质醇分泌较低的下午或者是晚上来进行健身，对训练效果是有一定积极意义的。此外，早上醒来之后，我们在睡眠时占据主导地位的副交感神经依旧会活跃一段时间，而交感神经还没能完全拿回身体的控制权。但是对于负重训练和其他高强度的运动都非常依赖交感神经的兴奋程度，所以有的时候当你早上撸铁会觉得状态不好，使不出力气，也没有什么动力，那自然而然训练效果就会大打折扣。所幸的是，有研究发现，如果长期坚持在某个特定的时间点进行训练，虽然不能有效的改变内分泌的波动周期，但是神经系统会以比较强的适应性来匹配你新的训练时间点。最大的好处就是有助于力量的募集，能让它发挥本该有的水平。这让我想到了好莱坞的一个演员马克·沃尔伯格，他就喜欢在起床后进行重训，而且时间点非常的奇葩。他在 ins 上分享自己在没有拍戏的时候每日的作息时间表：凌晨2点半起床，3点40训练。What？ 他不睡觉吗？他睡得比较早，晚上7点半就上床睡觉了。而他常年选择在起床之后3点半这个时间重训的习惯，能让他神经系统慢慢适应了睡醒之后就快速进入到一个比较兴奋的状态。所以根据目前的研究来看，如果你的作息时间是正常的，每天按时睡觉，不熬夜，睡眠时间也足够，那么选择在下午3点到晚上9点这个时间段训练，确实有一定天然的优势，包括较高的体温、较低的血液粘稠度、细胞水合环境更好、肌肉机能更好、受伤概率更低、体内能量供应充足、皮质醇的水平较低、交感神经更为兴奋等一系列的因素，它们综合在一起，就间接提高你训练的质量，从而让肌肉和力量增长的效率要比清晨略高一点。但是呢，目前的研究也是有一定的局限性，因为实验对象基本上是没有训练史的新手，所以这种差异是否会在有较长时间训练史的这个老手身上出现，需要后续能有更多的研究跟进。那么最后我的建议是，对于有力量和增肌需求的人来讲，如果时间允许，那就可以把高强度训练安排在下午3点到晚上9点这个时间区间。如果时间不允许，那就尽量选择一个你能支配的时间点，并长期固定下来，让神经系统去逐步适应这个时间点。但是需要注意的是，高强度训练最好结束于睡觉的2个小时之前，不然体温过高以及交感神经过于兴奋都有可能会影响到你的睡眠，尤其是对于睡眠质量不是特别好的人。另外，有的伙计可能要问 Eric， 那有氧运动呢？
有氧和其他较低强度训练对身体机能的要求并不是特别高，所以并不用刻意的固定在某个时间。但是放在早晨和力量训练之后会是个不错的选择，因为如果你的目标是减脂，那这2个时间段会帮你更有效的消耗脂肪。此外，如果你喜欢早上训练，建议可以安排在户外，因为根据研究显示，早晨在阳光下活动或者是训练会强化人体的昼夜节律，对白天的精神状态和晚上的睡眠质量都会有很大的帮助。OK， 那今天内容就到这，这里是 Eric 卡电台，关注我，给你最标准、最科学的健身方案。我是 Eric，咱们下期再见。